华视在地新闻，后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咱的奥运羽毛球的代表队。伫个昨尾仔嘛回来咯，总统蔡英文阁特别指示空军来派出着换上2000个战机，但这选手所坐班机一进入到咱的领空，就一路飞盘因飞倒来桃园机场。总统阁特别录影片向选手表达敬意，讲大家拢咧等因倒来。不过，煞互在野党的立委来批评，讲这个总统帮选手的热度放过头了，应该把资源放伫个更加需要的所在。欢迎搭上回家的班机，在台湾的大家都在等着你们回来。奥运的国手凯旋而归，总统蔡英文特别录要甲因讲的话。我还向各位国手说，谢谢你们在奥运赛场上用精彩的表现，大大鼓舞了台湾人。也让世界看到了台湾。疫情下的奥运格外的不容易，也因此带给我们更多的感动。要甲选手讲辛苦啊！总统蔡英文只是派军机迎接，冇镜头记录一切。谢谢奥运选手们在这次冬奥中让世界看到台湾人的气魄。这次换我们国军守护你们回来。班机顶的选手真欢喜，用手机啊翕这个画面。另外一名是换上2000战斗机。在野党立委认为讲安尼做伤过浪费。仪式很多种嘛，这样的一个做法，除了让老百姓觉得总统在蹭热度以外，还有浪费了一些的这种燃料费用。我相信都有这方面的政治上的考量。换向战机，它的执行的时间大概1个半小时，那你每1个小时是70万，总共大概有600多万。不管外界有甚物看法，咱拢要向代表国家出战的选手讲一声，大家辛苦啊！